Hello，大家好，我是维克，欢迎来到这集的节目。那么今天是道奇响尾蛇系列赛的最后一场比赛，那么由格莱斯瑙对上 Rodriguez。今天这场其实很明显的是一场投手大战哦，两队的打者呢都吃足了苦头，没有办法有太多的一个进攻机会。那首先先来看一下格莱斯瑙，他今天的表现呢，绝对可以用刚猛两个字来形容。他今天主投6局，用了90颗球，只有被打出4支的一个安打，失掉2分自责分哦，并且投出了6次的三振。仅仅只有1次的一个保送，这一场呢是非常标准的一个优质先发。那么摊开他的进阶数据格莱斯瑙今天呢完全是靠着他那极具威胁性的速球跟曲球呢来压制对手。他今天这场最常使用的球种呢是四缝线速球，占了36%。那这个直球的均速呢高达95.7，甚至最快呢也有吹到了97.4英里左右。但不过格莱斯瑙今天这场并不只有速球而已哦，它搭配了使用率高达30%的大角度曲球，还有19%的伸卡球跟16%的滑球。这种速球呢跟变化球的交替掩护让他今天整场的比赛呢制造多达了7次的一个挥棒落空。虽然他今天呢也被响尾蛇的打线呢击出5次的 hard hit， 其中甚至包含了一发击球出速高达106英里的惊人飞球。但不过格莱斯瑙的危机处理能力呢，真的还是很好了硬是把失分呢控制在2分以内，展现了王牌本色那不过很遗憾就是他并没有拿到本赛季的一个首胜。那么响尾蛇这边的 Rodriguez 呢，今天可以说是彻底压住了道奇 MVP 的打线。他今天主投5局，同样只被敲出4支的一个安打，掉1分。但不过这一分呢，并不是他的自责分所以他的防御率呢还是完美的0。那么另外呢，他今天也送出了5次的三振，2次的保送，总共呢只用了79球。那么他今天的投球策略呢，跟格莱斯瑙可能动辄97、98英里的火球不一样。他其实今天最快呢，也只有投到94而已。而他厉害的地方呢，只是他的多样性跟速差。他今天总共使用了5种球路，而且分配的比例呢超级平均有变速球、卡特球、四缝线、伸卡球，还有曲球，使用率呢都非常平均这代表就是打者在打击区的时候，其实很难去猜到说他下一球要投什么，因为他的球种实在太多了。而且他今天利用变速球还有卡特球，在好球带边缘呢不断的游走成功制造出了5次的一个挥棒落空，把道奇队这条豪华打线的击球出速呢压得非常低一直打不好了。而道奇则是一直到他下场之后，才靠着 Freeman 追回来1分。那 Freeman 今天打击状况其实非常好，虽然说他前面2场没有安打出现，但其实有好几球呢都差点要出去了真的是差一点，很可惜所以打击状况呢是不错的。而在今天这场呢，他确实也释放了他的这个进攻火力，单场3支安打，外加1分打点的一个好表现。而到了第8局下半，靠着 Smith 这发2分炮呢，超前了比数，来到3-2，真的是非常过瘾那最终呢，道奇靠着 Diaz 连续2场顺利关门呢，拿到了3连胜。他出场的时候其实我的电脑声音基本上都开到最大声，听得很爽。而且昨天呢，我有看到一位国外的网友有评论，他说就是一位上来只有投1局的一个投手却获得全场如此的一个关注跟声援的状况，真的会让人起鸡皮疙瘩那我只能说有他在，道奇真的是太稳了。那么回顾这3场比赛其实道奇都是先被对方得分，然后再追回并超前的这样子的一个状况从 Pages、Bass 到这场的 Smith 都是。那么另外也可以看到去年牛棚的隐忧在这前面3场比赛看起来似乎是不存在虽然说样本数还很低啦，但不过这3场比赛最终能够手下胜利，牛棚真的是功不可没。可以看看这张由官方释出在这场比赛之前累积的一个数据状况就可以知晓。那么另外今年新加入的 Tucker 呢，也在前面2场都有发挥关键的一个作用去有效串联后续的打线。那 Bass 今年开季的状况看起来也是蛮好的，今年春训呢也有看到他就是开始跟山本接受一样的这种投标枪的这种训练还有一些平衡相关的感觉，这种方式呢对他的表现应该是有起到一定的一个帮助了。之前他在春训接受采访的时候就有提到他之所以会想要跟山本有一样的训练方式的原因呢，是他认为山本跟他的身形很像，但却能保持如此好的一个协调性跟体力所以他才有兴趣呢想要去了解他的训练方式要是那种很壮的人的话，像是大谷之类的他可能就没什么兴趣了。那去年对贝斯来说确实是不太好过开季生病，体重掉了很多，那也连带影响到他的发挥。那回归到场上之后呢，因为在大谷的下一棒的那个压力实在是太大结果也导致他就是低潮了好长一段时间。那最终呢，在25年呢，也留下了就是他近年来其实比较不好的一个赛季表现。但不过展望今年加入了 Tucker 卡在第2棒他不管是对左投还是右投都有一样高水准的打击表现以外，他的选球能力呢也是顶尖的，很难让对方有那种想要放掉大谷抓下一棒的这种选择出现。而即便面临这种状况他绝对也不是那么
解决的，所以这些呢也都大大减轻了就是贝茨的一个压力。那教练也在春训的时候有提到，就是今年的贝茨呢绝对会是重新回到巅峰的一个状态。而 Freeman 的部分的话呢，我是觉得是蛮可惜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他前面2场啊，就是应该有2到3球吧，我记得啦，就是都打得很高很远，飞到左外野全垒打墙前面被接杀的真的非常可惜，差一点点的就出去了不然也不至于到第3场比赛才敲出本赛季的一个首安。那么另外打线的部分，我觉得中后半段表现的也蛮好的像是 Parhas 跟 Freeland 都有建功。那这点呢，跟教练之前在接受采访的时候提到的是一样的就是球队呢要追求3连霸，他希望在打线上面呢能够更连贯持续的有人上垒不管用什么方式那我想这点呢也是这个赛季必须就是要持续去关注的，要如何避免去年那种就是会完全断层的一个状况。只要能够减少这种状况的一个出现我相信对投手来说呢，绝对会是一颗定心丸就不用怕队友掉分打不回来这种事可以比较专心的呢去跟打者对决。那么接下来休息1天之后呢，道奇将面对的是守护者的3连战。那我们将迎来的是道奇的日本3本柱由佐佐木打头阵，接下来是大谷，最后由3本关门。那去年守护者呢以88胜74败呢拿下美联中区的龙头宝座。但不过即便如此官方在近期给出的这个开季战力排行榜当中呢，却只有给到守护者第19位其实蛮后段班的。那么主要是因为去年守护者其实是靠着优异的防守跟跑垒拿下分区冠军的。他们的团队得分能力呢，一直以来呢都是一个硬伤去年他们团队 RBI 的排名呢是联盟倒数第3，打击火力呢并没有太出色除了核心球员 Jose Ramirez 以外呢，打线当中缺乏能够提供稳定长打支援的一个球员。那反观他们的投手阵容呢就非常优秀，防御率呢是在联盟前3的一个位置刚好跟他们的这个打击状况呢是颠倒的。所以看起来啦，下一场的系列赛呢就会是一场矛与盾的一个对决。一边呢是拥有多位 MVP 打线的道奇，那一边呢则是拥有优异守备的一个守护者就看谁能够突破对方或是守住胜利的。而这个系列赛的焦点我想应该会是在第1场的佐佐木身上因为他在今年出去的状态呢实在是太令人提心吊胆了那总教练也说得很清楚他们认为就是佐佐木呢并没有在春训的时候给足教练团足够的一个信任。但不过即便如此呢，他们还是会去持续的去刺激佐佐木让他去调整到最佳的一个状态。那这也是目前不得不的一个方法啦，因为这个 Snell 目前是归期未定嘛，那 Stone 呢也在这个回归的路上所以佐佐木呢必须得去卡先发的一个位置。而这或许也是就是教练团给他最后一段时间的一个机会了要是他在这2位回归之前还是投不出一个像样的成绩，或是说让教练团可以看到一些明显的进步的话，那我想他很有可能就会失去这个机会了。那佐佐木在球速跟球位上面是绝对没问题的，主要还是控球啦。而控球的机制呢，似乎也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因为根据之前教练有提过，他目前比较像是想太多跟这个心态上面的一个问题太紧张了然后在脑袋当中呢有太多的一个计算，那反而去忽略了就是身为投手的一个天赋所以希望他呢能够在这个系列赛拿出好的表现不要过度紧张，然后自然的去面对打者就可以了毕竟他身后还有很多很优秀的球员可以帮他守住10分或是打回分数的所以我觉得对他来说就是好好的面对眼前的打者就可以了其他的事情呢就不要想太多我想这样子去调整的话，他自然而然他的表现应该是会出来的。 OK， 那么以上呢就是今天所有的内容，希望你会喜欢。我是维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